Hello，各位好，我是冰冠。自从上次帮谭磊报仇后，可一也去狙击了一下小嗨嗨，然后今天小嗨嗨居然敢上门来找事情，还扬言要挑战我们老大，那不给他点颜色看看？然后谭磊把首领位置让给了可一，可一又把首领位置让给了我。哎呀，你们这帮老六真的是，那必须要拿出我师傅真传我的绝活。滚木雷龙来教训教训他。哎，这张图应该是他新摆的一张图，要注意一下，他经常把一些陷阱摆在外面来阴我们。男女王，然后雷龙一字滑，滚木车跟上，好像没吃到什么陷阱。这个老六又不知道把陷阱放在哪边了。哎，他援军是用的三个兵人，那还没换，跟上次是一样的。我的滚木车怎么快没了？被什么打了吗？这边无敌给一下，兵人的话就拖一下时间，问题不大。黄豹全部扔下去，旁边小闰土下去接应一下。雷龙的话还有一大堆啊，问题不大。这边有一个雷龙被单头塔锁了，冰冻浇一下。哎呦，这边大本营打得还是挺疼的，还有一发冰冻可以浇一下大本营，那应该是问题不大了。好，我们女王还是满生命值啊，还有技能，闰土也是，那又轻松的拿下了，对吧？她上门是来找不痛快的。闰土锁了大本营，一下，还剩一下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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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一，居然没打掉，我要举报小嗨嗨开挂，这个大本营锁血，压力有点大，有4个人在观战，难不成小嗨嗨他已经？女王全靠你了，前排的小弓箭手能不能扛一下？大本营就差一下，看一下，女王就看你了。我宣布个事儿，我是个傻逼。